台电打算在基隆盖第四天然气接收站，新版本的地点是接近基隆港嘴，引发了船只安全的疑虑。有航港代表直言说，四阶的方案恐怕造成灭港，对台湾的经贸发展会造成核弹级的伤害。但是呢，台电强调说，已经委外做的操船模拟，还有水工模型试验，都显示了液化天然气在运船跟其他的商船进出港口是绝对安全。不过呢，跟在地船舶工会仍然是无法达成共识。下一次再送到我这里来，我一定会准许他。基隆市长挺护海公投，不让台电在基隆盖第四天然气接收站，因为为了保育生态，台电新版本位置接近基隆港嘴，就怕危及船只安全。更有航港代表直言，恐有灭港疑虑。在东北季风起的时候，风浪非常的大，并不像他们所做的模拟试验能够这么的理想化。真实的操船模拟会用比较严苛的条件，风速射到每秒12公尺是非常大的。虽然台电强调委外做的操船模拟及水工模型皆是严谨试验，但在地工会不买单，痛批对台湾经贸发展将造成核弹级伤害。基隆港未来的发展性就等于没有了，船期也会延宕。基隆港逐渐的萎缩的话，那对国家的经济是一个重大的伤害。他们的担心是有一点过虑，他会跟这个商船呢错开这个时间，也不会有这些安全的疑虑。台电解释 ，LNG 液化天然气载运船平均一个月入港两次，不会影响商船、货柜船。目前的四阶动力方案已经是最佳版本。LNG 再怎么讲，它都是一个危险品嘛，在国际公认的。说对基隆港的正常进出没有影响，我想在台电是一直在自欺欺人。在操作这个船舶进出的这个专业人士，对这样的结果呢，其实他是没有任何疑虑。船舶工会的部分，它主要是船务代理，它会有一些担心。那我觉得这后续我们会再沟通。四阶动力在经济、环境、保育间如何取得平衡，中央地方仍没有共识。记者刘俊梅高子瑶台北金融综合报道。